没有。我们目前的重点呢是，两年那个早教会进行到的，大家晚安哈。然后看看能不能写，然后那那个目前人哈，讲了够好了，不过哈，我还是继续分享，因为呢，咱透过学习，因咱拢较过时吼，所以咱那个三宝足好，就是真正会当咱达到超生了死。不过呢，咱无法当纯通过讲讲吼，咱达到讲吼无心发求，因无心发求就是一心求求嘛。不过咱本体。知影，不过咱爱到怎久啊？咱就知影看。咱有着变的时阵，咱也是要提心吊胆，也是搁会生心，就是安怎？咱伫缘境里，咱着搁去学这缘境用着。所以咱想讲，咱已经雕向伫菩萨这个道咧行，地自双运的希望。不过咱也是搁会缘境里要生心，着是爱学。学的时阵，咱就较有法度呢，借着文字伫咧雕到咱家己的心，伫咱日常的当中，咱拄着见的时阵，咱才会开咱提出来用。咱若无透过学习无，咱虽然讲咱的自信是具备这物件，不过咱无透过学习的时阵，咱去互这妄言来甲咱蒙蔽的，咱无法度展现出来。但是咱透过着咱。目前的慈悲，把咱解水，解水到够清澈。把咱菩萨，你菩萨咱报喜，但是你伫报喜，然后来比较，就是较量嘛。你已经是菩萨，你那菩萨位，你菩萨，但是呢，你这个菩萨还是，搁会去用变化的。所以就是爱透过道道学习，你的心达到呢，要安怎如何？你是看的是人，不管咱为了目前的慈悲，讲看起来拢是人。但是伊的心境、伊的思想内底，伊的基因，人讲讲基因到底是啥？所以所显出来就无同款。咱即嘛是同款，咱要做上天的天才，咱是另外学习。因为呢，咱若拢是众生的依据，咱所学习出来，咱所发出来行路，同款是众生的依据。咱若透过像咱金刚经，伊就是咧大乘法器，就是咧讲到咱的心性，所以讲。心念发念，无心发念，吼、哦，咱目前做慈悲佛，咱好透过学习，真正来讲欢喜啊！你哦，以后来个讲做欢喜的啦，按咱不单分享，感谢慈悲的。好，那我们正来说。